大家好，我是老盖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下扬声器的声音调音。我们可以调节环境和均衡器，比如我们在听音乐或者看电影的时候，然后就可以进行调节。然后它调节的就是我们自己的音箱或者耳机。我这里调节的话，你们是听不到的，因为我在录制视频，所以这个调节音量是听不到。但是你们调节的时候是直接可以调节到的。好，我们开始点控制面板。我们声卡驱动安装完成之后，一般这里就会有一个高清晰音频管理器，我们点一下。好，在这个扬声器下边有一个音效，我们点一下。这里是一个菜单，然后里边有很多的环境，下方也有几个快捷的选择，也可以直接点击。自己在播放音乐的时候在点击选择这几个环境的时候，会自动的切换，然后它是实时的。下方均衡器也是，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，然后下方也可以快捷的，然后选择这几个全部都是实时的，然后我们可以听到这个声音。好，今天的这个视频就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老盖，好，再见。